对于一架飞机来说，从起飞到降落需要始终测量飞行高度，否则就有可能会引发事故，造成危险。那在满是云层的高空中，飞机不靠 GPS 定位，是如何判断自己飞行的高度的呢？在过去，技术还没有这么发达，没有很多自动化的技术支持，只能依靠飞行员的肉眼和雷达的帮助来判断飞行的高度和其他参数。但毕竟肉眼的估计结论很不准确，所以会存在一定危险性，因此就要利用大气压力的变化和高度相关的原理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们都知道，飞机上升高度越高，空气就会越稀薄，导致氧气含量变低，而利用这样的关系，就可以根据飞机旁边的气压大致推算出所处的高度。这个装置被称为大气压强高度表，在圆形表盘上刻有指示高度的刻度和转动指针，指针会随着飞行的高度而转动，飞行员只需要看指针所指的数值，就能知道当时飞行的高度了。这也是目前最可靠最方便的测量方法，直到现在每架飞机上都必备这个高度表。当然，为了防止气压式高度表临时故障，现在的飞机上一般还会配备无线电高度表，作为可以测量飞机到地面垂直距离的无线电设备。它的原理也非常简单，先从飞机上发出无线电波，当电波触碰到地面后反射回来，重新为飞机接收。由于电波传播的速度是一定的，所以只需要记录从发出电波到收回电波中间的时间，就能轻松地推算出飞机距离地面的高度了。简单来说，气压式高度表只能通过测量大气压力，间接测量出飞机的海拔高度，而无线电高度表实际上则是一种测量飞机到地面垂直距离用的机载测距雷达，也是重要的飞行器仪表之一。虽然每架飞机的航线高度是不一样的，但一般的飞行高度都在6000到12600米之间，这个高度基本上是在一个平流层。此时的飞机飞行阻力小，比较省油，要想维持升力使飞机上升，只能加快速度，但是上升时的空气密度和含氧量都会降低，此时发动机的燃料不能充分燃烧，推力就会不足，所以飞到一定高度就上不去了。不过军用飞机例外，它们可以达到35000米的高度。那你知道世界上第一架载人飞机测试飞行时的最佳飞行高度是多高吗？1903年12月17日，由莱特兄弟制造的第一架载人飞机飞行者1号诞生，并开启了首飞。它的最佳飞行成绩为续航时间59秒，飞行距离260秒，飞行高度3.8米。如今这架飞机陈列在美国华盛顿航空航天博物馆内。而我国的第一架飞机则是由中国航空之父冯如1909年9月21日制造，并驾驶在美国的奥克兰市郊区试飞成功。